建国科技大学美容系4年级学生于今天上午在彰化火车站举行了一场惊喜快闪活动，抢先曝光毕业展觉醒的精彩片段。学生们以火车站为伸展台，从彰化站延伸至台中与员林2站，用创意与艺术的表现为即将到来的12月6日闭展预热。欢迎跟我们的模特一起合照哦。这个耶！我帮你真小。